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周乐成富尔达。那么今天是2022年6月7号，尊敬的战友们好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进行分享一个武器库啊，这个武器库还是非常好的，开发者的武器库。首先啊，这个开发者他是一个通过代码呀、PHP 啊的，还有一些就是一些简历之类的，比如说有的朋友想制作简历啊，比如说3月啊，有的朋友想改成自己的姓名啊，您就可以改为自己姓名，比如说居飞啊，你改为前端工程师。比如说这边的话，前端工程师呢，如果你不是前端工程师啊，比如说务龙啊，你给务龙，那么就是务龙。那么下面呢，这个是图片地址啊，图片你想更换的话，您可以放一串图片啊，放一串图片。博客，个人博客，然后 GitHub 然后包括微信啊、手机啊，都是可以去改的啊。包括您在什么样上了什么学啊，比如说小学呀，您就可以自己学一个缓慢、一个坚定的小程序前端啊，像这边都是可以去写的，你可以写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这样的话您都是可以去写的。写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去点击下载啊，就是我们这个拿下载出来就可以了，像这个啊，我们直接点击下载就可以了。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找工作的这样的简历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码图啊，一个执行库啊，比如说我们看的是一个执行库，执行库呢是一个包括一些执行库，大家的话可以去看一下，如果你看不懂英文的话，你可以去进行翻译啊，执行库，比如说编码呀，还有一些调度器啊、反应推啊，包括这些啊。这是个执行库，还有一些就是图床大家看到个人图床，有的朋友不愿意把图呢传到您的服务器里面，或者说您的服务器不是很大，那你可以把图呢放到这个里面，这个里面是终身保存的啊。点击右侧图片，这边图片你可以去上传，选择一个图片就可以了。这边有更多工具，比如说面试跳槽、图片从女性的优化等等命令啊，里面都是有的。还有一些就是对称加密啊，比如说我们想给一个东西对称加密啊，比如说我们可以给对方数字呢对称加密啊，可以去加密，这样的话它加密出来呢就是一个对面的数字加密。当然你也可以去进行解密啊，你可以去进行解密，包括 MD5啊、S1啊等等啊，这边是对称的一个加密。还有一些大家看到一些就是我们所以说的这个一个 PHP 的代码的一个编写啊，这边的话您可以去编写，可以去练习。然后还有一些包括一些颜色呀，包括一些图片颜色的一些编码呀，比如说我们将颜色调为这样的粉绿色，包括红色。那么下面呢可以看到它对称的这样的数字啊，如果您是有需要的话，您就可以去来进行使用。还有一些其他的，比如说图片分享在线生成啊，这边的话你也可以去看一下。图片啊，比如说图片棉花器啊，这边的话您可以图片一下。还有其他的这些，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过来看一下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这个武器库。好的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过来看一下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这边，我是 Jonathan 富尔达。